来哥，听说你灵山在选新掌舵人，在哪儿报名啊？哎呦，我的嘴！你什么段位啊？瞎打听啥？就是自己啥身份不知道吗？这一个个的还真把自己当人物了。我2000倍先闷一手。不是，既然选新掌舵人，就公平一点嘛。说得对。2000倍我也闷。诱惑，你不会也想报名吧？怎么啦？我不配吗？去，鱼龙混杂，什么货色都有。2000倍我也闷一手。你俩当我灵山市野生动物园啊？想报名就报名，2000倍我也闷。哼，这届掌舵人我老朱必须拿下，谁也挡不住。我2万倍闷一手，我看怎么个事。很好，今天我要彻底发飙了，我直接5万倍再闷一手。好好活着不行吗？我看牌。哎，他奶奶个腿儿又裂开了，我不要了。这个选掌舵人在哪里报名啊？我想试一下。现在不行了，报名时间早就结束了。来哥，听说这届掌舵人被内定了，有没有这回事？不会吧？这件事情我交给我老舅了，我还真不了解情况。听说是一个姓朱的。你最好问一下你老舅，免得兄弟们挑你的理儿。行吧，打完这一把我打电话问一下。5000倍我也没人收。哎，这袋子想上位，也不知道是谁走漏了风声，这可让我难办呀。我看牌。我去，这牌都来了，低调低调。10万倍跟一抽。哟，这阿来怎么笑得这么猥琐？看来牌不小啊。我看牌。哎呀，差一点是豹子，我不要了。这阿来敢跟10万倍，那不能再闷了。盼星星盼月亮，终于把你盼来了。我要和你们2个决战到天亮。我10万倍给你手。你癞蛤蟆打哈气，好大的脚气啊！我看一下。哎，可惜了，这要是豹子，非打得你们连滚带爬。我走了，就剩我和小飞鱼了。我要稳住局面，我10万倍再来6手。这是谁给你的勇气啊？我给你6手。漂亮，鱼儿要钩了。我再来30手。我给你30手。哟呵，还是一条大鱼。我再来60手。想给我下套，还不知道谁套谁呢？你抬得太少了，我直接300手。我跟你300手。差不多行了，稳着点儿。我俩的事你别管，我再来900手。听人劝，吃饱饭。我还真不信邪了。900手开你啥牌呀？哼，不大不大，3个凯小豹子而已。这不可能，一定是在梦里。主个人与导我一下了。哎呦我的嘴！就是不听劝。完了，不是梦，疼。